是3种形式。第一个呢就是小点括号，小点括号啊，这个花心。第二个花心呢就是直接的括号花心啊。第3个花心呢是我们的螺旋花心。第4个花心呢是我们的三角花心。这个大家能不能看明白？这个大家能看明白的扣懂啊，这个能看明白的扣懂。然后呢，这几个花心我一会儿呢会挑几个给大家都绘制，好吧，都进行绘制。然后我们通常会用到的是小点加括号的花心啊，小点加括号的花心。然后我们第二个呢就是第一个花瓣，第一个花瓣的绘制，第一个花瓣的定位。第一个花瓣的定位我们应该怎么定位呢？啊，看来没法看，先来看没法实操。先看啊，第一个玫瑰花瓣的定位呢，我们选择的是插空定位，插空定位。那么你像我们插在哪里合适啊？我们的这个花瓣，那今天实操啊，今天实操，先把这个理论告诉大家，然后再实操。然后你看啊，如果是这一个花心的话，我们的花瓣定位大约定位在这儿，这是第一个花瓣。那如果是括号的话呢，我们也是在2个线条的开口处做一个花瓣的定位啊。那如果是螺旋花心的话，我们的这个花瓣，你看它定位在这一根线条和这一个线条中间的空隙处，对不对？那么第4个呢，就是在任意一个角上去做定位，任意一个角上去做定位。所以第一个花瓣的定位要插空去做定位。然后接下来记住一个重点。再去绘制的时候，我们可以以顺时针或者是逆时针的手法啊，这个根据你们自己的习惯去决定，顺时针或者是逆时针。然后花瓣呢要一边打开，花瓣要一边打开，一边收，一半压一半进行绘制啊，一半压一半，压一半啊，一半压一半去进行绘制。然后呢，我们这个花瓣要怎么样呢？花瓣要两边细，中间粗，这个就是玫瑰花瓣的所有的技巧的窍门啊。两边细，中间粗。好了，那什么意思？那什么意思呢？我们接下来啊，我们在纸上去给大家画一下啊。比如说，我们定位了一个花瓣了。然后我们定位了一个花心了，我们的第一个花瓣过来了，对吧？好，然后就是这个瓣要压在下面的这一个瓣上，能理解吧？然后这边是收进去的，这边是打开，然后这个再压过来啊，然后就是这样子以螺旋的形式啊，一半压一半的形式去把玫瑰花给它画出来，然后中间是粗的，两边是细的。中间是粗的，两边是细的，这样子去画啊，这样子去画。还有一个点是什么呢？外围的花瓣要比里面的花瓣的线条要粗。外围的花瓣啊，外围的花瓣要粗。好，然后这个就是重点，重点记完了，我们接下来实操啊，我们接下来就实操，马上就实操啊。好了，然后我们接下来呢，准备的是一个打板甲片，打板甲片随意，我这个不要求型啊，打板甲片随意，我这个不要求什么型啊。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打磨一下这个指尖的位置，因为指尖的位置有毛刺嘛，对吧？跟大家说了要养成习惯，所以说我们打磨一下指尖的位置。打磨好指尖的位置了以后呢，擦去粉尘上底色，大家随意上一款底色就行啊，不上色都没有问题，不上色的话涂个底胶，好吧？不上色涂底胶啊，愿意上色的就上色。好了，来，然后我呢就用白色的甲油胶了啊，我用白色的甲油胶，笔记往中间一点点，好的。来啊，然后我们涂上白色的甲油胶，方便大家看我用的白和黑的搭配啊。今天的这一个花瓣相对于来说不是特别的难啊，一会儿会有绕脑子的，就是线条玫瑰，所以说等会儿那个线条玫瑰咱们好好看啊。好了，来，然后第一个底色咱们就完成了啊，我就涂一层，方便于大家学习，节省时间，我就涂一层啊。好，这样都能看得清吧？来，然后呢，我们准备的是拉线笔，拉线笔在用笔之前，先把笔尖给它洗一洗啊，先把笔尖洗一洗。把笔尖给它吸散开来，然后接着把笔尖的清洁水擦出来啊，洗笔水擦出来。好了，然后我呢
多学习一点，因为我会擦假面的，所以我要上一层加固。大家在画彩绘之前，为了保护底色，是可以上一层加固的啊。上一层加固，擦去浮胶以后再去操作。听懂的打懂。上一层加固是为了保护白色不被受污染啊，不被受污染，所以说在这里上层加固，擦去浮胶再进行操作。好了，来，稍等啊。准备清洁棉片。好了，擦去假面多余的浮胶啊，擦去假面多余的浮胶，能跟得上吧？能不能跟得上？能懂啊？好了，来，然后咱们来操作第一个。第一个呢，我们通常情况下会用到小点括号的花心，对不对？好了，然后我们就取胶，然后你的这个笔呢，在你的调色胶里面啊，就可以这样子去抽拉笔尖去取胶啊，抽拉笔尖去取胶。好了，第一个花心啊，我们来绘制。我还是快了，我绘制的时候慢一点啊，我的准备工作做得快，我绘制的时候慢。来，第一个啊，先定位一个点，然后再画2个括号，压笔尖拖笔尖啊，然后再来定位一个点，然后这边的括号压过来，能不能跟得上？能不能跟得上？然后我们的第一朵花瓣再去绘制的时候怎么绘制啊？第一朵花瓣再去绘制的时候，我们要插空去画，插空去定位第一个花瓣。那么第一个花瓣咱们再去画的时候，你看啊，我转一下，压笔尖儿，然后拖笔尖儿，然后这边呢也是略微的去把这个尖尖给它拖出来。然后这个时候咱们观察什么？这一个花瓣的定位是不是在刚才花心2个线条的之间，对不对？然后呢，我的这一边的线条是往里收的，我这一边的线条是打开的，能看得出来吧？好了，然后接下来我们来进行第2个花瓣的绘制。那么再去进行第2个花瓣的绘制的时候，我们要么顺时针，这个是顺时针，要么你逆时针，你根据你自己的习惯啊去操作。我的习惯是顺时针，所以说在这里我要顺时针的去把第2个花瓣画下来。第2个花瓣在画的时候，咱们就是画的 C 啊，咱们就是画的 C。然后来看，笔尖压下去，去给它拐个弯弯，把笔尖拖出来，这个笔尖向下拖。那这边的话呢，我们的笔尖略微的往里收一收，然后第1个花瓣压在第2个花瓣上。口音好可爱，谢谢草莓宝。你看啊，第1个花瓣是压在了第2个花瓣上，然后一边往里收，一边往外打开。看这儿，我们以顺时针或者是逆时针，花瓣呢一边打开一边收，一半压一半，两边细，中间粗，外围的花瓣要粗，这都是重点啊，这都是重点。所以说大家来看，现在就是一半压着一半，一边往里收，一边打开，会了吧？然后我们以此类推去进行下面的操作的时候，同样的啊，我们这边压下去转个圈儿，转，给它转出来。你看拖拉笔尖转圈转出来之后，这边就打开了，然后这边就往里收了。那么再去绘制这个花瓣的时候，在这里我要说哈，不要让它画出来是这种三角的感觉，我们可以怎么样加粗线条，让它形成一个圈圈的圆润的线条感。好看不好看？能不能跟得上？能的打能啊！我们就是这样子把外轮廓的这个线条给它画成圆的线条，不要有三角的感觉。能跟得上的打能啊，能跟得上的打能。然后这个地方呢，我们还可以再往外去拖拉一下啊。怎么拖拉的笔尖？你就是从中间有彩绘胶的地方，然后把笔尖顺着拖出来就行。好吧，这个能不能跟得上啊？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再次的去画，看啊，转笔，压笔尖，转笔尖，转，哎，你看它自然而然的就胖了，然后拖拉出来，然后这边也是把笔尖略微的给它拖出来一点点。我们接下来观察是不是中间粗两边细，是不是中间粗两边细？然后这个地方你看它不圆润，那我就再描一描，让它圆润一下。然后我再把这个边边给它拖出来，
线笔还是长，短拉线笔还是长拉线笔，随便，短拉线、长拉线都行，只要你的这个笔尖能够拉出细线条来，就行。好了，最后一个瓣了啊，最后一个瓣呢略微的短一点点，胖一点点啊。去包裹都往里扣啊，然后这边也转一下啊，边缘是圆润的，两边尖尖，中间粗。玫瑰花出来了，能不能跟得上？然后如果说你觉得，哎，我怎么感觉不协调呀？你也把中间的去给它做圆润就行，就是两边的边缘线都是圆润的感觉，好好看呀，自己练一练啊，自己练一练。然后呢，这是第一个玫瑰花的感觉。然后我们接下来呢，再画不同的花心，再画一个螺旋花心去给大家做定位，其实就是花心处不一样，其他的都一样，理解吧？来，再画一个螺旋花心。那我为什么要学画螺旋花心？因为以后我们会画水彩，水彩多用到的就是螺旋的花心，螺旋花心绘制出来了啊，螺旋花心绘制出来了。然后螺旋花心绘制出来了，看到这两根弧线中间有缺口吧？看到这两根弧线中间有缺口的话，我们的第一个花瓣的定位就定位在缺口处。好了，然后这边就打开啊，这边就往里收。这个能不能跟得上啊？你看这个花瓣的第一个瓣的定位是在这两根线条的中间去做的第一个瓣的定位啊，去做的第一个瓣的定位。然后接下来我们按照同样的道理啊，这一个瓣去压下面这一个瓣，那么这一个瓣呢要适当的往里收，它才能压住它这个线条，对吧？好了，这个瓣往里收啊。然后那这一个瓣呢，就给它刻意的打开，刻意的给它拖出来打开，然后不要产生三角，等以后你需要做款式的时候，你再给它产生三角啊。但是现在呢，我们为了练习这个花型，我们先不给它产生三角，因为产生三角出来的那个玫瑰花的花瓣啊，它相对于来说没有那么的圆润，所以我们在描的时候呢，我们就把这个边边呀，去给它描圆润它，描成一个圆乎的感觉啊。然后这边也是圆弧，这边也是圆弧。你看现在是不是一个瓣往里收，一个瓣往外打开了？啊，现在一个瓣往里收，一个瓣往外打开。然后接下来我们再来继续啊。那再来继续的话呢，我们这个先画中间的区域，给它拐过来、压过来，转个圈圈，转过来，拖拉笔尖儿，拖拉笔尖儿。好了，画出来这个尖尖的部分。然后那这个部分的尖尖咱怎么办呀？我们就是这样子去拖拉笔尖给它拖出来就行了。慢慢的去拖，然后线条和线条之间保留空隙啊，不要让它融合在一起，线条与线条之间保留空隙。好了，然后第二个瓣你看一边往里收一边打开了，对吧？然后接下来我们再画另外一个瓣的时候，那这个瓣也是要压笔尖转笔尖画一个 C， 画过来。然后再来一笔，压笔尖转笔尖画一个 C 画出来。你有没有看出来，外围的花瓣的线条轮廓感要比里面的线条要略微的粗一点点，对吧？它才好看。然后我们让它是圆弧状的，然后最后我们挑一下它，把它挑过来。这是螺旋花的一个感觉。这是一个螺旋花心的感觉，然后那括号的花心的话，那就不用说了，就直接这个小点不画，直接画括号就行了啊。画好真是需要功底，厉害了。这个东西是童子功，是我当年学美甲的时候练的啊。然后接下来咱们再来画一个什么呀？三角的花心啊。因为括号的花心和这个差不多，所以我就不画了。然后我们画一个三角的花心。那么咱们在画三角的时候是这样子的一个三角。能看得出来吧？是这样子的一个三角，
能跟得上的打能啊，能跟得上的打能。那为什么我要画三角花心呢？因为以后我们可能做款式的时候也会用得到，所以三角的花心画出来了之后，定位花瓣在3个角的任意一个角去做定位就好了。任意一个角去做定位，一边往里收，这边就打开，对吧？然后接下来我们转一转笔，转压笔尖，托笔尖，抬笔尖收。然后这个地方呢，我们可以给它外围加粗一点点，然后拖拉笔尖过来。然后这个地方呢，我们也拖拉笔尖给它拖拉过来。好，然后这个地方给它圆润一下，线条圆润啊。你看，所有的玫瑰花的线条是不是都是 C？花瓣收尾很慢拉尖，对，拖拉出笔尖来，不要特别快的给它拖拉出来，那样子就不好看了啊。然后接下来咱们再来，你看这个瓣儿我们给它打开了，对吧？打开，你可以给它平着打开的大一点点，然后用这个瓣儿去压这一个瓣儿，压着笔尖转，拖拉出笔尖来，拖拉出笔尖来啊，慢一点点去做拖拉，让它这个尖尖好看一点。那这边的尖尖没太有，我们把这边尖尖也给拖拉出来，是吧？好了，最后一个瓣儿最后一个瓣儿。其实这个瓣儿呢，一层为一层，你可以画很多的层，但是我们一般做款式的话，也就1到2层就 OK 了啊，不需要特别的多啊，除非你画的那个款式非常的繁琐，所以你就可以画的层数多一点。但如果说我们画一些小的玫瑰花的话，没有必要多，2层就够了啊。然后这边呢，往里收过来。让它去包住它。好了，玫瑰花完成了，3朵玫瑰花都完成了。花心的不同，但是外围花瓣都是一样的，对吧？我就演示了3遍啊，就是只有花心不同，我就演示了3遍。所以说大家练的时候练1朵到2朵就行啊，能跟得上的打能，那么我就要去给它照灯了。这是第一个花型，第一个花型学会了打学会，我们就去照灯了。能跟得上啊，我们就照灯了。这是第一个花型，照灯去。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画第2个花型，能跟得上的打能然后我们来画第2个花型，抬笔尖压笔尖。再讲一下，不是抬笔尖压笔尖，是先压笔尖再抬笔尖。来，我多取一点胶放在这里，你看画的时候，我们的笔尖是压下去画 C 弧，对吧？转笔压下去画 C 弧，然后画出来之后抬笔尖，这边的这个花瓣是不是自然而然的这个笔尖就拖拉出来了？但是这边的这个花瓣的尖它钝呀，它钝怎么办？我们把笔尖拉进去拉进去之后，然后我们把这个尖给它拖出来就行了。看明白的打明白。然后我要求的是什么？我要求的是玫瑰花的上侧和下侧的圆润度要够。所以说，当这个地方产生了一些不规则的感觉，我们就把这个边给它描一描，描出来圆润的感觉。上面也是描一描，描出来圆润的感觉。拉出来笔尖，明白了吧？明白的打明白啊，这个地方明白的打明白。然后同样的道理，我们都是要先压着笔尖转圈圈然后这个地方再去拖拉出来，好吧？明白了啊。因为这个调色盘它不均匀，所以那个地方没有压好啊。来，然后我们接下来呢来讲第2个，能跟得上的我就讲第2个了啊。第2个是什么呀？我们童子功童子功需要练的这个就是我的童子功。当年我的这个花瓣练了整个的一个 A4 纸好了，第2个叫做圆形5瓣花。圆形的5瓣花，圆形的5瓣花，我们再去绘制的时候以6或者是大或者是火去进行花瓣定位，以6大火去进行花瓣定位。圆形的5瓣花。那么我们再去定位的时候，我们怎么去做定位呢？来看，我在这里画的大一点然后我们先来画出第1个花瓣的线条来。如果你感觉自己不是特别容易掌握它的一个地方布局的情况，你就先这样定位。然后接下来这里是这样的，这里是这样的，这里是这样的，这里是这样的。你看它有没有感觉像一个火？
啊，有没有感觉像一个火？然后我们先定位好了以后，接下来我们去画圆形5瓣花。那么第一个花瓣啊，这是1，这是2。第一个花瓣决定于了整朵花的大小，听明白了吗？第一朵花瓣决定了什么？决定了整个花的大小，决定了整个花的大小。为什么这么说？如果你第一个花瓣在画的时候它挺胖的，那么你所有的花瓣可能都胖啊。如果你第一个花瓣画的它很长，那么这个花型它就大。听懂的扣懂啊，听懂的扣懂。所以我们接下来呢，先去画第一个花瓣，对吧？第一个花瓣画出来了，然后我们1、2、3、4、5这样去画啊。第一个花瓣，第二个花瓣，第三个花瓣，第四个花瓣，第5个花瓣啊，1、2、3、4、5这样去画。那么再去画的时候，哪一个花瓣最难呀？第4个花瓣最难啊。画第4个花瓣的时候要注意，如果你第4个花瓣没有画好，这个花整体的都会跑偏啊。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呢，我们这个地方要给它画过来，这个地方花头的位置要略微的向上走一走啊，花头的位置要略微向上走一走。好了，第二个。然后接下来这个地方的花头的位置也略微的向上走一走。我一会儿给大家画的时候，我会告诉你我画这个花容易出现的一个弊端啊，容易出现的一个弊端，我也会教大家怎么去修整这个花型。然后这个地方呢，你看这样子给它画下来，然后这个地方这样子给它画下来，对吧？然后我们的这个圆形5瓣花就出来了啊。然后第三步由顺序把每一个花瓣的轮廓，画出来，轮廓画出来。然后第4步填色啊，第4步填色，修整花瓣的外围，使它达到一个平均的感觉啊。然后填色，然后修整外围，达到协调吧，这样说，达到协调啊。好了，来，这个笔记都记完了吗？其实它的知识点少啊，画彩绘的话还是要勤练啊，手上的功夫要稳啊。好了，来，然后我们再拿第2个甲片，第2个甲片呢，同样的，我们先去打磨一下指尖的位置啊。画圆形5瓣花，一会儿我还会教给你们一个更好玩的啊，就是作为一个课程的这个第2个条件是什么？第一朵花瓣决定了整个花的大小。如果你想画的这个花是小的，你第一个花瓣就要画的小一些；如果你想画的这个花是大的，你的第一朵花瓣画的就要大一些。了解的打了解啊。我一会儿我会给你们一个让你们能够快速上手的一个5瓣花啊。好了，来，这是5瓣花啊。好了，来，这个咱就出来了，这是玫瑰啊。玫瑰你们愿意练1个也行，愿意练2个也行啊。这个花心愿意练3个花心也行，玫瑰花多练几个啊。玫瑰花是至关重要的。有没有发现好多的花型都会用到，好多的款式都会用到玫瑰？玫瑰是一个经久不衰款啊。好了，来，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去涂刷整个甲面啊，大家也可以跟着我一起去涂刷整个甲面，跟着我的步骤一起走啊。我做的速度不快啊，的啊。这一瓶白色的焦油快被我用完了啊，照灯。了解了啊，好了，然后呢，我们就涂1层就行了。大家的话呢，为了追求饱和度，你可以涂2层，但是我呢讲课我就涂1层就好了啊。然后这个是玫瑰啊，这个是玫瑰，放在这儿吧啊。好了，然后涂完1层以后，我呢就涂上1层加固了啊。我提醒一下大家，一会儿我讲线条玫瑰的时候，认真听啊，认真听。线条玫瑰很绕脑子，但是你练好了之后就行了啊。然后这个线条玫瑰，大家可以反复跟着视频去找那个规律啊。我提前跟大家说一说，打个预防针，对吧？好了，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用清洁棉片啊去把佛胶擦掉。
用清洁棉片去把浮胶擦掉啊。好了，来擦浮胶。在画彩绘之前啊，加固上面的浮胶都不要保留，以后画高级彩绘的时候直接涂抹砂啊。好，来，我们拖拉笔尖了啊，我把这个调色盘放这边，放这儿吧，能看得到是吧？能不能看得到笔记啊？我把调色盘放下面，其实我放旁边也行，对吧？放旁边吧啊。好了，来看，那么我们首先第一步是什么？先去定位花瓣的位置啊，这个我就画大了，我就画一个就行了。然后这个地方，这个地方，然后这个地方，然后这个地方，然后这个地方。你们一开始不会画花朵的话，你们先这样子去定位一个花的位置啊。好了，以火或六或者大体的这样子一个形态去定位好它的位置。定位好位置以后，然后我们接下来画圆形嘛。画圆形的话呢，它的外边的这个花瓣的尾部就是圆形的，然后这个地方呢就是一个尖尖的，给它过来啊。然后这个地方呢也是圆润的啊，给它这样子过来。第一个瓣画的大，那么整个的花朵就大；第一个瓣画的小，整个的花朵就小。然后这是第一个啊，第一步然后接下来二了啊，第二步来看，我们呢就是这样子啊，转着圈过来，看这个地方转着圈过来，你看，这是第二个瓣画出来了。然后接下来第三个瓣啊，也是你看转着圈转笔尖转过来之后，连过来，然后这个地方转笔尖这样连过来，对吧？第三个啊，这是3。好了，然后接下来呢，第四个瓣啊，第四个瓣在这儿，第四个瓣决定于你整个花型画的好与不好。第四个瓣很关键，所以第四个瓣呢，我们找一找第四个瓣大体带的位置。你看，有的时候定位也不是说我非要去按照那个定位线去画，我们要通过整个花的花型去找这个花瓣的位置，所以这个花瓣要离着这个花瓣略微的近一点点。看得懂吧？然后接下来这第4个，然后这是第5个啊，我们就是以这样的顺序1、2、3、4、5这样去画。然后这个呢，我们不好这样反着去画，对吧？那咋办呀？我们就这样子啊，先画出尖儿来，然后去把它的这个瓣画出来，这就是一个圆形5瓣花的草稿。这就是圆形5瓣花的草稿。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已经把外围的线条画出来了，我们去进行填色。为什么在这里去进行填色，去调节花型呢？因为你看，如果这个花型我们这样子去画的话，略微的多多少少有一点不协调，能看出来不？略微的多多少少有点不协调，所以在我们去进行填色的时候，我们去找一找这个花型的协调性。我一会儿也会教给你们怎么去检查，怎么去调整，让它达到一个标准的感觉。但是在画的时候，老师拖拉笔尖怎么转的？来看，这样转，再来一遍，这样转，看到了吧？这样转啊，然后这边就是这样子转，理解吧？再去进行画这个花的时候，我要强调一个注意点，什么注意点？就是1、2、3、4、5这样画，你就1、2、3、4、5这样画，你千万不要转着圈画。听懂的打懂啊！在练习画花型、扎这个基本功的时候，你这样子画就这样子画，你千万不要转着笔尖去画，转着你的纸也好，转着你的两片也好，不要转转的时候我会告诉你转，好吧？听明白了啊？然后我们接下来就进行涂色了，你看就是这样子去涂就行了，这样转笔尖啊。好，第一个花瓣就出来了，但是不要产生毛刺，就像大家做棋盘格一样，我也有提醒大家不要产生毛刺，在这里也不要产生毛刺，涂色就涂的它圆圆润润的好看啊。好了，然后呢，我们把这个边缘给它画齐整了啊，画齐整。就是画花的时候，其实就是修炼啊，你不要着急，耐下心思来去画就行。基础花型耐下心思来去画啊。好了，然后第一个瓣咱们画完了，第一个花瓣咱画完了之后，然后我们再填别的啊。大大方方填就行。通过画花瓣去调整花型的一个状态啊，然后接下来这边也是啊，
好了，接下来画第4个瓣儿。第4个瓣儿，我说了不要转啊，就要从下方往上方去画。慢慢的给它画上去啊，不要让边缘产生毛刺和毛边啊，不要让边缘产生毛刺和毛边，你看。慢慢的去描边，把边给它描好它啊。好了，然后接下来第5个瓣啊，好难呀，练一练啊，练一练，因为大家可能没有接触过彩绘，所以你现在会觉得难。但是这个呢，你练上它10来个，你就找着型了。这个东西你说它难吧，也不难，对吧？你说它简单吧，就是得我们下功夫去练啊。但是你花型画好了的话，你们以后彩绘可能就多花个10分钟，收的客单价就会高一些啊，没有那么的难，方式方法掌握好了不难的啊。这都是一些入门要学的东西啊，这都是最基础的入门你要学的一些花型和花卉啊。因为如果你这个花的定位掌握不好了，以后明天我要教你组合花瓣的话，那你就画的不好看了，理解了吧？抽上半个小时去把这花型练练啊。好了，我的这个5瓣花就全画出来了。那么这个5瓣花画出来了，我们这么样子看的话，还能看得过眼去，对吧？但是第5步我要教你们检查。我要教你们检查，其实它现在不是特标准，怎么去检查？第5步检查啊，检查呢是转圈检查，转圈。好了，怎么转圈检查啊？现在是1、2、3、4、5，对吧？我们把每一个的花瓣涂完，发现画的不一样大了。涂完了发现画的不一样大了，所以我们要检查嘛啊。然后我们现在画的是1、2、3、4、5，对吧？然后呢，我们把每一个花瓣，我把它圆润一下。好了，我们把每一个花瓣转一下，当做是第1瓣，我们去看一下，哎，间距一样不？定位一样不？不一样的修改一下。这个能听懂的打懂，这个能听懂的打懂啊。我们现在把2当成第1个瓣，然后我们去进行一个2的修改啊。你看，去进行一个别的瓣的均匀的修改。所以找标准，我会教给你们怎么找啊。好了，你看修改完了，然后接下来我把4又当成了第1瓣，那这个瓣和这个瓣明显有点减少，对吧？花瓣挤在一块了，所以说空间要大嘛，空间要大，你们画的肥瘦不一是吧？然后我们再去进行修改啊，就是间距要给它一开始拉的大一点点。你看画的它和别的瓣差不多的长短、粗细、胖小就行。好了，然后接下来再转啊，再转，你看这个瓣明显的往1偏了，对吧？那么我们就去把它的偏的这一边给它加胖一点点，看加一点点就行了。把左边的位置加胖一点点，你看现在它均匀了吧？能理解吧？再回来，这个花的花型咱就找到了，这个花的花型咱就找到了，然后我们再去挑一挑尖尖，把尖尖挑出来。找到花型了以后，再把尖尖给它挑出来。这个地方的尖尖给它挑过来，一点点就行。这个地方的尖尖再给它挑出来。所以在画的时候不要让它转圈儿，然后在那个啥检查的时候就可以让它转圈了，这个5瓣花就出来了，懂了吗？看明白了的看明白啊！练的话，咱们一会儿下了课以后大家去练，但是这个方式方法看明白的就打明白，好吧？这个是圆形5瓣花啊，圆形5瓣花。
明白啊？照灯去，这个我就照灯了。然后接下来我们要画的是什么呀？菱形5瓣花，圆形5瓣花，菱形5瓣花都是花形里面看得明白对吧？圆形5瓣花，菱形5瓣花都是花的里面，然后加玫瑰花都是至关重要的。然后接下来菱形5瓣花啊，菱形5瓣花和圆形5瓣花一样。菱形5瓣花和圆形5瓣花一样啊，菱形的5瓣花呢，我们在做定位的时候也是以火大或者是6去做的定位，这个能不能懂啊？定位是一样的啊，定位啊，定位，然后以火大6去定位，对吧？去定位啊。好了，然后接下来呢，我们这个花瓣最主要的一个点是什么？两头尖尖，中间粗。两头尖，中间粗。两头尖，中间粗，怎么叫两头尖，中间粗？来看啊，两头尖尖，中间粗，一个菱形，对不对？然后接下来再来啊，那这个尖尖的话要略微的往上走，不要平着啊，什么意思？这个尖尖如果你平着的话啊，你看，然后这个尖尖，你看第一个尖尖咱出来了，正中着的啊，然后这个尖尖你千万不要平着，这个就叫做平着，因为平着它不好看，所以这个尖尖呢要略微的向上一点点去绘制。这个地方看懂的打懂啊，这个尖尖要略微的这样下边缘线向上一点点去这个样子绘制，能看明白的打懂这个地方。那同样的我们这边也是要略微的这个尖尖向上走一走，然后向下走一走啊，这个地方向上，然后这个地方过来。然后第6个我一般我画的话我不会定位，前3个瓣我不会定位，我会最后一个瓣定位，然后第4个瓣做定位，然后这样子去画。然后这边呢也是这个样子先做个定位，然后再这样子去画，因为这2个瓣如果你画不好的话，这个花型就会很难看。听懂的打懂，听懂的打懂。所以说这个地方的尖尖我们要略微的向上一点去画出来，然后再画这一个瓣啊，要保留间距啊，千万不要说啊我就给它画到匀了在一起了，那个样子不好看。然后这个地方你看画出来，这个地方再画出来，先定位花瓣啊，先定位花瓣啊，两头尖，中间粗，把花瓣的外轮廓，把花瓣的线条画出来，然后再怎么样？再就是填色调整协调性了，填色啊，去调整它的协调性，协调性啊，填色调整协调性。第4个就是检查了啊，也是转圈检查，转圈检查啊。好了，来，然后呢，我们这个花绳就出来了啊，照灯完成了，它就出来了。哎，照灯完成好了，然后我们再来绘制这个啊，不快吧？我进行的快不快？能不能跟得上啊？你一开始练，你不要气馁，你也不要烦躁。一开始练花型练的不好很正常，非常正常。我当年练的时候我也画不好啊，而且我当年练的时候我也没有条件，我就用的什么去练？因为当年他要用到颜料嘛，我是兼职学的，所以说我当时用的是那个尖的那种眼影的，不是眼线笔去练的啊。所以你不要怕它难难，咱们练上它20个30个你就会了啊，你就会了。两边画的括号嘛，你看我这个做的啊，你看我这个做的。两边是括号，但是不像玫瑰花那样子的括号，理解吧？来看我操作啊，然后我也是涂一个底色啊。今天的彩绘的难度和那一天的棋盘格的难度差不多大家一定要耐下心思去练一练。你哪怕今天你的作业完成不了，全部交不上来，你哪怕练1到2个花型也行，明白不啊？然后你如果有精力的话，那你就多练几个啊，多练几个。没有精力的话就少练几个啊，但是不要不练，不要不动手。美甲最简单的6个字大家记住啊，听话执行照做啊，就这6个字大家记住它。拿笔都画不出来，难是吧？今天的难我承认今天的难，但是这个难呢它也是基础啊。这个课程大家可以反复去看啊，反复去看，然后反复跟着我画的手感反复去练啊。今天这个是难我承认啊，我承认，但是咱不能因为它难咱就不学了呀。
对吧？你把这些基础的练好了，你以后还要画卡通呢，你以后还要学雕艺呢，对不对？好了，来，然后接下来呢，咱们就要涂上加固了啊，涂加固，我就涂一层底色就行了啊，涂加固胶，这个难，等会儿那个线条玫瑰绕脑子你会感觉更难啊，但是我会多讲几遍，你们反复观看。好了，照灯去啊，照灯，这是基础花型哈。这个花型我画完了之后，我教你们用小点点怎么点五瓣花啊！我教你们用小点点怎么点。在去画五瓣花的时候，要注意每一个花朵之间要留有间距，你千万不要给它画的太近了，太近了的话就不好看了啊！好了，来我们擦一下啊，擦一下假面多余的浮胶。我照灯照的快啊，我也就照了10几秒、20几秒的样子。手不听使唤，画不到脑子想的地方去，那你就先定位啊，先定位啊。好了，来看啊，我们接下来画那个菱形五瓣花。那么菱形五瓣花在画的时候，你可以定位啊，可以定位。定位呢，我就不说了啊，我就不说了。但是我画的时候呢，我一般是不愿意定位的啊，我会定位第4个瓣，因为第4个瓣容易画偏，我会这样子画的啊。来看，第1个瓣，它是一个括号，但是它的括号是这个样子的，菱形啊。OK 不？OK 不？然后我们接下来我说了啊，这一个的花瓣，你比如说你定位是在这儿吧，但是这个花瓣的尖尖要略微的往上走一走啊，略微的往上走，不是让它平的。为什么？因为我这个是我的一个操作习惯啊，就是我已经养成了这个习惯了，我不太好改它，所以我一会儿检查的时候我会告诉你们啊。然后这个地方呢，你看也是略微的让它向上走一走啊。你看我这个瓣的定位，你看这2个瓣就有点近了，这个瓣留得远，对吧？是不是？所以说我们定位的时候，我们的线条之间，我们花瓣与花瓣之间的定位要一致。那所以说这个不好看了，就擦了啊。定位不好没有关系，你擦呗，对不对？反正又不怕伤害到黑色白色的底儿啊。我们擦了，然后重新再来啊。好，第1个瓣啊。第1个啊，然后接下来第2个往里走一走啊，然后这一根线条之间的间距看到了没有？和这根线条之间的间距要留有空隙啊。好了，这个过来，然后那这个线条我们在绘制的时候的间距要和它的间距基本相同啊，然后绘制过来，这个地方再往下来一点点啊。好了，然后接下来我的第4个瓣，我通常都会定位的，所以第4个瓣我是会这样子去做定位。画一根线啊，然后我再去定位，你看瓣与瓣之间的间距，因为第4个瓣画不好的话，整个瓣都不好看啊。好了，然后接下来这里你看啊，也是要可以定位一个线条，然后再去把这个瓣给它画出来。这个瓣就小了，对吧？涂色的时候咱们再找吧，涂色的时候咱们再找吧。好了，这个菱形五瓣花画出来了，你们跟得上吗？今天的这个教程，对于没有美术基础的宝宝，对于没有零绘画的宝宝，它就是难啊，就是难。但是也是要学会的一些花型啊，重要的花型。好了，然后我们接下来就来进行填色了。在进行填色的时候来看啊，就直接填就行了。你这个花型画好了以后，你以后的小叶子就不难喂得上啊，不难了啊。你把这个花型画好了，你以后小叶子啊，画小叶子，花型的小叶子就按照这个画。然后我们去把颜色给它填好。边去填色，边去调节，边去调节大小，边去调节边缘啊。然后这一根到这一根是正的，有没有发现啊？这个尖尖到收的花根的位置是正的，花尖到花尖这个位置是正的，1分为2，把这个颜色给它填上就行。好，第1个瓣出来，来我来说一下哈，这个什么意思哈？你看这个花尖处到花根处的这个位置是直线，所以你填色的时候，你想把它的尖尖找出来，你就这样子去填色。听明白的打明白，听明白的打明白。在填色的时候找到中间线，然后两边对称 ，OK 了，这不就一个菱形花瓣吗？懂吧？这就是技巧啊。好了，
然后我们再去填的时候呢，我们就慢慢的去把它的边缘再给它找齐，填出来。然后这个地方慢慢的把边缘找齐，哎，给它填出来。第一个花瓣完成，第一个花瓣完成了，我们接下来来填第二个啊。你看，你可以先去找到这根线条，对吧？然后两边填色啊，我写一下，1、2顺序哈，3、4、5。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花瓣顺序啊，1、2、3、4、5。然后我们在画的时候也是按照这个顺序，我们在填瓣的时候也是按照这个顺序去给它做填瓣就行。你看我每一次画这儿的时候，我都刻意的啊，因为我小的时候练这个地方没有练好。你看，这些都是一些以前的留下来的弊端啊，以前留下来的弊端，就是需要我后期大量的去做调整和改进。所以为什么我说大家学的时候，按照好的方式方法学会事半功倍，就是这样子。如果你以前学了之后，你再去改自己的手法，就会比别人要多费点功夫啊，多费点功夫。我先涂上啊，我再教你们怎么去调整。好了，然后这边明白啊？好的，大家是都在认真跟着我练吗？是都在认认真真跟着我画吗？这两个瓣啊，这两个花型练的是什么？练的是瓣的定位，理解了吧？我们以后再去画花的时候，你只要把这个两个花型练好了，你以后再画任何组合花瓣的时候，你的花瓣的定位的位置就会协调，就会好看，所以至关重要啊！今天讲的这个课真的至关重要。如果你想喜欢彩绘，你想画彩绘的话，这2节课是至关重要的。今天和明天啊，花型的彩绘。好，填完了。我每个花瓣都容易离得太开啊，离得太开没有问题。前2天还没看呢，是吧？主要是定位找不着花瓣的间距，导致花蕾堆在一起，花架散开。你看我画的是不是都间距挺大的？所以一开始间距大一点，间距大了，你后期去填色的时候，看啊，间距大了以后，你后期去填色的时候是不是可以修整？但是如果你没有留好安全的间距，你再去填色的时候，它是不是聚在一起了？能懂吗？能不能懂？好了，那么我们大体的画出来了以后，接下来我们就开始进行调整了。我们去进行检查和调整。然后在这里呢，我们先把第一个瓣儿再细致的去描啊，边边去调整它。然后这个也是，我们再去描这个边边，再去调整它。好，第一个瓣出来了，然后接下来要干嘛呢？转圈儿。你看转圈的时候，这个花瓣到底画的好与不好，弊端是不是全部出来了？你看刚才这样子看的话，大体还行啊，能看得过眼去，对吧？但是当我们转圈的时候，哎，你看它的弊端就出来了。然后接下来呢，我就可以去这样子修整它。就是当我们画完了以后再去做修整啊，修整出来一个标准的一个5瓣花的感觉。但是如果你没有间距的话，你怎么去修整呢？所以说我们一定要保留好间距啊。然后我们把中间线给它找出来，然后我们这边去给它加，再加，这边向中间走，好了，这个花又调整好了吧？再转，你看看这个花弊端是不是出来了？对不对？好了，那咋办？调整啊，你看找中间线，两侧对称啊，这个懂了吧？这个懂了怎么做吧？我最不好的就是2和3，所以2和3的毛病会更多一些啊。好了，来看。但是现在这个花啊，这样子画标准的不多了啊，一般我们都是搭配着花型去画。但是我们练呢，也要找好标准啊。
你检查的时候不需要修改的你就过，需要修改的你就修改，理解吧？不需要修改的就说明你画的那个花型好看了啊。好了，哎，再转，你看第5个瓣小了，第5个瓣小了怎么办？加粗，整个的加大加粗。然后这里整个的加大加粗。这里整个的加大加粗啊。好了，然后我们的中间花心的位置给它延伸出来，再转，你看这个又小了吧？我们再把这个加大加粗，你的这个5瓣花就出来了。所以检查的这一步真的很关键啊。然后我们中间的线条，你看我就是2和3容易不好看，所以我自己的弊端，我自己的毛病，我自己特别清楚啊。这个就是小的时候的这个没练好，就是师傅教没教好啊。然后我们再回到第1个瓣的时候，你看看这个5瓣花是不是就好看了？能理解吧？我们就是转着圈去找这个花型的协调性，每一个花瓣当第1个花瓣的时候，都能让我们的这个花型看着顺眼，你这个就出来了。这个看懂的打懂啊，已经了解了、清楚了、明白的打明白啊。你现在练的不好没有关系，现在不好不代表以后也会画不好，所以方式方法掌握好了、明白了，咱就过。啊，好了，能看得懂啊。然后照灯去，这个就是菱形5瓣花啊。你可以转着圈去检查，每一个花型都协调，包括圆形也是一样。我们转着圈去检查，每一个瓣当第1个瓣的时候，这个花都协调都好看，那就 OK， 不会有一个大有一个小就 OK 啊。这么去检查啊，因为露露老师没有办法在你身边，所以说没在你身边也没有关系，我会让你自己学会检查啊，自己学会检查。好了，然后这个就出来了。这个就是菱形5瓣花的绘制啊，菱形5瓣花的绘制。接下来来了绕脑子的了，来啥了呢？玫瑰花啊，线条玫瑰。第4个啊，线条玫瑰。其实线条玫瑰它难是难在哪儿？难是难在我们怎么去定位那根线条，理解吧？那么我们第1步啊，先画花心，啊。那线条玫瑰的花心是啥样子的呢？来看啊。一个小点点或者是这些都能套啊，就是小点的括号花心，然后还有我们的螺纹花心，我们的3角花心都能套，听懂的打懂啊。这个地方呢，我们画一个螺纹花心吧，比如说啊，画一个螺纹花心，然后在螺纹花心的第1个线条处，我们要绘制第1个花瓣处画一根线条，然后在它的下方再画一根线条，然后这里呢画一根线条，这里呢画一根线条，看懂的打懂，看懂的打明白。先确定花心，花心的话，这个是这样子，然后我们在这儿再画另外一个啊，这个，然后这个就是花心，明白？绕了啊，开始绕了。第2步是什么？记住这一句话哈，用1根线条去压住2根线条的末端，听懂？用1根 S 线条，不是直的啊，去压2根线条的末端，那什么意思呀？换个红色的笔啊，换个红色的笔。另外的1根线条，这是花心了啊，这是花心。不懂，我现在要画，你看啊，现在这是花心，没有问题的打没有。现在这是花心，没有问题的打没有。然后接下来这是一个红色的笔，我们要画花瓣了，红色的笔是花瓣啊。我们用1根线条去压2个线条的末端，看明白的打明白。用这1根线条去压了这2根线条的末端，这个有点难啊，所以呢，我要一步一步的来啊。听懂的打懂啊，明白了是吧？然后这边也是，我用1根线条去压2根线条的末端，我这一根 S 线条是压了这2根线条的末端，理解了吧？然后接下来再来。我画个颜色啊，然后接下来我用绿色的这根线条去压了2根红色的末端，明白不？然后这个绿色的线条我压了2根啊，1根红1根蓝的末端。我现在没有细笔，
所以这个明白了吧？后面都是依此而推，都是用一根线条去压两根线条的末端，就是这么着去画的。然后线条玫瑰出来了，这个搞懂的打懂啊，搞懂的打懂，没搞懂的看我操作，没搞懂的看我操作啊。然后这个线条玫瑰花你们要来回反复去看啊，来回反复去看。它其实它最主要的就是用一根线条 S 线去压两个线条的末端啊。好了，这个是重点啊。那我为什么要讲这个呢啊？是因为以后我们学水彩玫瑰的时候，如果你把这个搞懂了，你的水彩玫瑰简直不要太简单啊，简直不要太简单，随意的绘制就能绘制出来啊。好了，我们擦一擦，不懂好好看我做啊，因为我会分颜色去给大家讲。哎呀，来让我这个断了啊，断了就断了，来。我分彩绘胶的颜色去给大家画啊，你们就能搞懂了。S 的方向感觉画不好，一会儿你看我咋做了再说啊。好了，我们涂上白色打底啊，画了一瓶青胶。一会儿我会用彩绘胶啊，分着颜色的去给你们画，让你们自己感觉啊，那根线条的质感。好了，照灯去啊，这个第一遍彩绘胶啊，照灯。S 方向画不好 ，S 随意就行 ，S 随意啊。好了，然后加固找平假面啊，保护一下我的白色。这一个画好了以后，那个花枝玫瑰就简单了啊。一会儿还教你们画一个雏菊花啊。好了，照灯去。然后接下来呢，我就把这个彩绘胶拿出来一点点啊，我会用多个颜色去给大家进行一个线条的绘制啊。我用蓝色来一点点啊，红色啊，我会告诉你们这个线条的一个定位啊，然后再来一个色啊，绿色吧，好，然后紫色。只要我有的颜色我全放上去了，黄色。好了，来，我们来教你画线条玫瑰花了啊。绘制完成加固封层嘛，对，绘制完成加固封层就行。但是我为了节省时间，我今天没有给大家加固和封层啊，因为这款彩绘胶它是免洗的嘛，直接这样子就行了啊。好了，来，首先我们来先去画花心，花心的话呢，我用黑色的线条去画啊。来，我们来画线条玫瑰了，认真看啊，搞不懂的再说啊，搞不懂的再说。来看，我们今天画的这个花心呢是小点加括号花心啊，然后花心的上方给它叠加一个花瓣儿，花心的下方给它叠加一个花瓣儿，然后我们现在数一数啊，现在宝贝们啊，跟得上我的节奏来，我们现在数一数，它是几个头？一个头、两个头、三个头、四个头，有没有问题？你看它现在是几个头啊？一个头、两个头、三个头、四个头，有没有问题？没有的打没有。那我在这一个两个线条的基础上，我加上一根线条，我在这边也加上一根线条。接下来咱们数一数它有几个头了哈。你看我在这里加上一根 S 线条，在这儿加上一根 S 线条，咱们数数1、2、3、4、5、6，是不是6个头？你看我在这儿加了一根 S 线条，我在这儿加了一根线条，咱们现在数线条的两个末端。一个头、两个头、三个头、四个头、五个头、6个头，没有问题吧？花心完成啊，这个就是花心。没有啊，没有。好了，然后接下来我要换色了啊，我用红色。然后那么我们这个玫瑰花，线条玫瑰花要遵循的一个规律是什么？用一根 S 线条去压两个末端，有问题的吗？等等，我等着呢。用一根 S 线条去压这两根线条的末端，这个地方能看懂的打懂。然后呢，我这个地方也是用一根 S 线条去压它的两个末端。你看，好了，我换色了啊。懂没懂？哪个地方没懂？你看我现在是不是用的这根红线压的是这一根黑线和这一根黑线的两头？我现在用的这一根红线压的是这根黑线和这根黑线的两头。听懂了吗？花花，花花听懂的打懂。你看我现在是用这一根红线，懂了啊？发错了，好。然后接下来我又换颜色了啊，我又换成蓝色。
那我的蓝色的话呢，我就用蓝色的线条压了这两端，用 S 线条去压的这两个。当然了，这个 S 线条你可以画的随意一些。S， 这不是 S 吗？这个蓝色的线条看明白的打明白。然后接下来换绿色了。然后那我再用绿色的线条去压蓝色和红色，对吧？我再用绿色的线条去压蓝色和红色，就以此类推了，就以此类推。好了，接下来我们以此类推啊，用紫色了，然后去压这里。你看，这是一个 S 线条啊，只不过这个 S 线条要根据你自己个人去判定你要画出一个什么 S 来。对于这个线条，我没有过多的去那个啥啊，去要求。蓝色的没懂，蓝色不是压的，蓝色这个不是压的黑色和红色吗？这个不是压的黑色和红色吗？对吧？这个线条你压线条的时候也是随意的，我也不做过多的要求。你们就记住一个点，我用一个 S 线条去压另外的两根线条的末端，这一个点记住就好了。听懂的打一，你就记住一点就行。我就用一根 S 线条去压任何两根线条的两端就可以了。听明白的打一。好了，接下来，然后我的紫色啊，你看我的紫色就随意的压这两端。然后我的紫色就随意的压这个两端，压下来。到目前看明白的打明白，到目前看明白的打明白，花苞就完成了，花苞就完成啊。然后接下来第3步画花瓣，用类似于这个样子的线条，你看有点像三角一样的线条，画花瓣。我说这个是最难的啊，这个绕脑子。画花瓣啊，然后呢是一根线条压啊，下一根线条压上一根线条，这样说啊，下一根线条压上一根啊。好，来，什么意思？你看啊，我要用黄色去画了啊，我要画外围的三角的一个花瓣的扩散感。来看，这一个是所有花型里面最绕脑子的啊。好了。你看我这里黄色的瓣出来了以后，我转一个圈儿，组成了一个三角过来，有问题吗？其实我压的是哪儿？是不是压的绿色的线条和紫色的线条？这个有没有问题？这个有没有问题？黄色看不清。来，现在看清了吧？压的是绿色和紫色的这根线条，黄色我画的是三角，这个难啊，这个我承认真的难。然后接下来我给它调一个色啊，调一个色啊，调一个色，调一个浅绿啊，因为它有深绿了，我在这调一个浅绿。然后接下来你看我的另外的一个线条是压的黄色过来转个三角，再压的紫色吧。这个要反复练啊，这个但凡找着规律的它就好画了啊，多画2次，对的，一定要多画。然后接下来黑色吧啊，没有黑色，然后黑色来，然后压绿色线条再转啊。你看我已经讲到这个样子了，如果大家还是搞不明白的宝宝，一定要练一练啊。我都讲成这样了，我都给你们把颜色调控了去讲解的这个花型，我就怕你们看不明白，所以说大家一定要练啊，一定要练。然后最后我用红色去画黑和黄的压线啊，红色啊，你看压着黑转过来三角，转过来再去画黄色压上来。你看这个玫瑰花它是不是就打开了？你看不明白等会儿看看回放啊。然后接下来紫色啊，最后一层颜色紫色，然后转出来。你看这个玫瑰花的线条玫瑰是不是打开了？用一根线条压2根，始终的点都是用一根线条压2根。大括号的画法，这个是类似于这个咱咋叫它呀？反正数学上是有这个括号，咱在现实当中我还不知道咋叫它。然后最后你看，我再用这个绿色去压这个黑色和紫色，其实就是用一根线条去压2根线条，这是最关键的一个点。好吧，这个大的你看就画出来了啊，中间甩一根呗。中间甩一根对不？等会儿大家看回放了啊，等会儿大家看回放吧。它这个就是得多画几次才能画得出规律来啊。实在画不出来的来找我啊，来找我1对1。好了，
线条玫瑰是最难的啊。我没有觉得说平面五瓣花、菱形五瓣花还有平面玫瑰花是最难的，但是线条玫瑰是真的很难啊。好了，中间甩一根对吧？你愿意中间甩你就甩，不愿甩就不甩啊。反正你只要记住一个点就行了，我一个花一个线条去压2根线条就行了，就这一个注意点，明白吧？好了，它照完灯了啊，把它放在这儿，看啊，你们把这个练好了以后，你们画那个啥，画那个，你记住画三角线就行。最后一层画三角线啊，三角连接，用三角去连接。然后你把这个学会了，你以后画水彩玫瑰，你会回来谢谢我的啊。好了，来，然后接下来呢，我们画花枝玫瑰啊。第5个，花枝玫瑰，花枝玫瑰花啊。来，我问大家啊，现在大家画花枝玫瑰的时候，我拿一个青切棉片，你们现在画花枝玫瑰的时候，你们是不是这样子去画的啊？然后这样子的花枝的感觉，你们现在画花枝玫瑰是不是这样子画的？疯了啊！不要疯了！你看你们现在画花枝玫瑰是不是这样子画？是的，哪是啊？但是这样子的花枝玫瑰它不精致，因为人家这个地方是花头，理解了吗？啊，这个地方是花头，一点基础都没有。这个反复去看，今天这个作业交不上没有关系，因为我说了，线条玫瑰是最难的。我从画这个花的时候，我就告诉大家，线条玫瑰是最难的，所以大家可以把线条玫瑰这个反复去观看，跟着我一笔一画，一笔一画的去画，对吧？你就能画得好啊，你就能画得好。来，我们来说说花枝玫瑰啊。花枝玫瑰，大家平常看到的花枝玫瑰是这样子的，对吧？但是如果说我们把花枝玫瑰给它画成这个样子，你看它是不是就比刚才那样子要好看，对吧？那我们的花枝玫瑰怎么画啊？你看这个地方就是花头啊，花头的位置啊。我第3层还没有画出来呢，别着急了，老师们，不会的，一会儿再说啊，一会儿我再说，一会儿我再把这个给你们再叙述一遍。来，花枝玫瑰啊。好了吧，咱不纠结这个了啊，咱不纠结这个了，这个还纠结吗？咱不纠结这个了，咱们画下面一个啊。我多教你们几个花型，你们就多练几个啊。好了，来，然后我们接下来来画什么呢？来画花枝玫瑰。花枝玫瑰，看宝宝们啊，我们先去定位。有问题吗？不会的再不停的看回播就行了啊，不会的就看回播。好了，来，接下来呢，我问你们，线条玫瑰除了最后一层花瓣不了解的，别的都了解了吧？线条玫瑰除了最后一层这个三角的花瓣不明白的，别的都明白了吧？明白的打明白，因为我的花枝玫瑰要用到它。明白？好了，明白就行。咱们来看，先去定位花心的小点点，好吧？看明白这里，先去定位花心的小点，上边来一半，下边来一半，这个没有问题的打没有啊？不要再纠结这个了啊！这个一会儿大家看回放，先学这个啊。你看明白？没有问题。好，然后这边来一根线条，这边来一根线条，这不就是那个线条玫瑰的花心吗？好了，这个地方会的打会，会的打会。然后接下来就是我的那个口诀了啊，就是我的那个口诀。就用一根线条压2根线条，用一根线条压2根线条，然后这里用一根线条压2根线条，一根线条压2根线条。好了，在这里转过来，然后这里也给它转过来，好看不好看？好看不好看？然后我们这个地方呢就可以给它画下来啊，画下来。这个是花的身体，这个是花头，这个地方都没有问题吧？然后接下来我来说了啊，我来说这个我没有办法叙述，所以大家认真看啊。然后在这里要注意一个点，注意什么？注意花杆和花心在一垂直线上，花杆和花心在一直线上。这个地方我要强调，为什么这个地方我要强调呢？来看，因为咱们的很多的宝宝在去画的时候啊，我在这里画，来看，比如说他们以前画是这样子画的啊，我随意的画一画。好了，那花心是在这儿的，对吧？他这样子去画花杆，你觉得好看吧？你觉得好看不好看？这样子去画花杆，花心和花杆在一直线上，这样去画。好了，那我这一个的话，我就要先找到花心了啊。花心在这儿，它俩在一直线上的话，过来，花杆是在这儿的，明白了吧？花杆和花心是在一直线上的，你先确定好花蒂的位置了以后，你这个杆随便折无所谓，然后我们再把花蒂给它画出来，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小括号，
这样子的一些小括号，这样子的一些小括号，我们去把这个花蒂给它画出来，这个花枝就出来了。看懂的打懂，然后我们做一个啊，我们做一个，这个简单对吧？就这个最难啊。好了，来我们做一个啊，能懂是吧？很简单的啊。好了，来，然后这个呢，我要教给你们玩一个不一样的东西啊，我教你们玩一个不一样的东西，来。能懂啊？哎，然后我们呢贴上去啊，还是白色打底啊。我教你们玩一个不一样的东西哈，你们看一看。最后一个我会教雏菊花啊，雏菊花花型画完了，我们就要用小毛笔教一教大家怎么去运笔了。运笔的话就很简单，我们可以结合着啊，我们的直播课有1期课，我一会儿给大家看啊。你们一会儿呢可以结合着那一个课去看一下花瓣的控笔练习技巧、透视的花卉的关系啊。然后今天的这一节课呢和之前的课有一丢丢的不同啊，所以一会儿我会给演示几个，然后我们明天学组合花瓣练习的时候我们再说啊。你们可以结合着那节课去看啊。好了，照灯去啊，能懂啊？然后接下来我来教你们玩一个不一样的东西啊。然后来看，我们先去准备什么呀？这个是磨砂封层啊，我们先准备磨砂封层在调色盘上来一丢丢啊。然后呢，我们用拉线笔去调彩绘胶，调这个磨砂封层。如果你是我的老学员，你知道我的这个方式，对吧？我这个方式是什么意思？新宝宝可能不知道啊。来，我用的是黑色的彩绘胶去调磨砂封层啊，去调。用白色也行，用黑色也行，都能调。把这一层颜色给它调的薄一些、淡一些。其实你这样调了以后，去画那种棋盘格也可以，理解吧？去画这种棋盘格也可以啊。好了，用磨砂封层调一点点，好，放在这里啊，备用。老宝宝都知道啊，新宝宝可能不太明白，教给你们啊。好了，来，然后这个方式记住它啊，明天我们也能用得到啊。好了，来，明天我教你们层次花朵的时候也能用得到啊。好了，我们上一层加固啊，上一层加固，找平假面浮平笔触感，照灯。今天你们觉得这个彩绘课难吗？难吗？没有基础的宝宝是不是有点难？难是吧？今天就是难，今天和那一天的棋盘格一样啊，棋盘格一样，就是没有美术基础、没有画过的会难一些啊。好了，来，这个是需要大量练习的啊，今天一定要耐下心思来去练，不要急躁，不要气馁，好吧？来，你看啊，我先用拉线笔去蘸取我刚才调了磨砂封层和彩绘胶的这个啊色系，然后呢，我就画这样子，刚才我画的那个轮廓，然后我刚才画的那个轮廓是不是先画了一个椭圆？先画一个椭圆形啊，我让你们一下子就学会画高级的玫瑰花花枝啊。好了，椭圆画出来了，这个超级简单，对吧？然后我们就要画一个竖向的椭圆啊，类似于一个小水杯子一样的啊，小酒杯一样的感觉啊。好了，然后这个地方给它圆一下啊，你看我把下面的画完了之后，这个地方我再圆一下，它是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边界线的啊。好了，看明白的扣1，这一个小花枝的底儿看明白的扣1，然后接下来我就要给大家去照灯了啊，照灯以后神奇的一幕就发生了啊。好，照灯以后啊，神奇的一幕就发生了，照灯去。然后我们把笔尖就擦干净了，把笔尖擦干净，取黑色彩绘胶了啊，取黑色彩绘胶，拖拉笔尖去取胶啊。你看，拖拉笔尖去取胶，取胶量要少一点点啊。好了，神奇的一幕发生了，你看它是磨砂质感的底儿，看出来了吧？看出来了没有啊？然后接下来我们来开始画花心了啊，画花心。那么我们的花枝的上方是花心。然后一个小点儿，然后一个小括号，一个小括号，这个地方没有问题吧？一个小点儿，一个小括号，一个小括号，这个地方没有问题吧？
啊，然后接下来再来上面来一个线条，下面来一个线条啊，然后这个线条的一侧加一根儿，这个线条的一侧加一根儿，这个就是花心了。这个没有问题的打没有，这个没有问题的打没有啊。然后接下来来，就按照刚才我们讲的，用一根线条压两根的方式啊，用一根线条压两根的方式，你看一根线条压两根，一根线条压两根，然后这里一根线条压两根过来。好，这里来宝宝啊，这个地方注意看，这个地方聚精会神注意看。我这里给它画一个三角的线条，压过来这一根之后，我转一下，转下来。看懂的打懂，看懂的打懂啊！你看，我就是连接了一个三角这个区域，哎，我给它转下来，这个地方我延伸下来，懂？好了，那这边也是啊，咱们这个地方给它连一个三角啊，然后这个地方压过来转一圈，哎，放在这。看这个地方我连了一个三角，对吧？然后这个地方我压过来转了一圈，哎，去连接这根线条。这里这个地方看懂了吧？一下子就过去了。那我还得要几下子？然后这个地方你看，我再去连接一个三角，连过来一点点就行。这个地方不用，这个地方不用特别的刻意。我要的是什么？我要的是这个边边的这个感觉和这个边边的这个感觉。主要的线条上面随意画，听明白？这个玫瑰花上面花头处随便画，我要的是这个边缘下来一个三角，这个边缘下来一个三角的这个感觉，听懂的打懂。然后接下来我们略微的去加粗一下这一个花瓣的边儿，略微去加粗，曲折一下，把这个边儿画出来。你看看现在它这个花有没有一个花瓣向外翻动的感觉？现在这个玫瑰花有没有一个花瓣向外翻动的感觉？那这边的话，我们也可以略微的加出来一点点的翻动感，就加粗就行了。好了，这个地方给它顺下来。看现在的这个花瓣略微的加粗了一点点，它是不是有一个花瓣的翻动感？然后我们就去把这个位置的边缘和这个位置的边缘描一下。这个玫瑰花花枝怎么样？好看吧？啊，我们把边缘的花枝给它描一下。三角怎么画？刻意的去画啊！再来看一遍，三角咋画啊？就这样子出来之后，下来之后转一个圈给它画过来。这个地方也是出来了以后转一个圈给它画过来，就形成了这个三角。我要的就是这个三角，别的不重要，理解吧？我要的就是边缘的这个三角啊，别的不重要，好吧？能懂吧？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画花枝了啊。花枝先找到花心的位置，花枝就在这儿，哎，转转转转转转转，随便。你只要把花心和花枝的这个地儿，这个地方给我找好了就行了。花心、花枝的这个地儿给我找好了，然后其他的枝儿它愿意咋折咋折，随便，我不要求大家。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画，你看啊，顿一顿笔，转一转笔，拖拉一下笔啊。今天讲的是线条的控笔练习啊，顿一顿笔，转一转笔，拖拉一下笔，好看不好看啊？再来啊，这个地方顿一顿笔，转一转笔，拖拉一下笔尖拐上来啊，然后再来一个，你看都行啊，顿一顿笔，转一转笔，拖拉一下笔转，花枝出来了，好好看呀，对吧？还简单，其实就是简笔画。还简单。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随意的在上面点点玫瑰刺刺。好，然后呢，我们再去随意的勾勒出一根线条来，把它的小叶子给它画出来。然后这里我们也把它的小叶子给它画出来。然后这里我们再把这个小叶子给它画出来。出来了，这个花枝就出来了啊，有水墨的感觉，因为用的黑色嘛啊，白色的话它还好看一些。然后你们可以配上你们的魔晶粉的边边，再贴上2个珍珠，这个是不是就是一个巴洛克风的玫瑰花枝的感觉了？
对吧？我们照完灯以后上磨砂封层，围上一点点的磨镜粉的边儿，配上2个小珍珠，这个感觉是不是出来了？卖10块钱，呵呵，那也太低了了。照灯去啊，这个照灯啊，照灯 ，OK。这个啊，卖100，卖100也卖不着。你就是一双手下来带上2个花针，比你之前的价格高上个30米、50米不就行了吗？对吧？你可能涂一个纯色收50米，咱这么说。然后呢，你画上3个花针，配上点小珍珠，配上点魔镜粉啊，其他的手也搭配一点，你收个120米是没有问题的吧？对吧？一双手下来啊，咱这么个意思啊。当然了，这个东西要根据你们当地的市场价格去定的啊。这个会了吧？会了的打会啊，看明白的打明白。等会儿大家可以看回放，跟着陆老师一起再做一个啊，再做一个。好了，这个就是花枝玫瑰的感觉啊。最后一个，最后一个是雏菊花啊，线条的雏菊花，画不出来，看回放，跟着一块慢慢练啊。好了，雏菊花我就不要用到那个啥了啊，黑色了，哪有黑色的菊花的，对吧？我就用到白色啊，就看会了，反复练啊，就反复练。我告诉你们练习的一个顺序哈，1个、2个、3个、4个这样练，5个，最后练它，画出来了，恭喜你啊，恭喜你！来，我教你们练的一个顺序哈，1、2、3、4、5，把它放到最后去练啊。然后这个呢，我要涂透白色啊，我要涂透白色。不要羡慕别人啊，不要羡慕别人，别人可以，你也可以，只要耐下心思来去练就行了。你也不要说我一下子能达到陆老师的水平啊。慢慢的来，因为我在直播间画这些花型，我不知道画了多久了。早认识我的宝宝，经常天天看我直播的宝宝，天天的看着我画，在去年的时候，对吧？所以说我也是一步一步练出来的啊，我也是一步一步练出来的。所以说不要着急，慢慢来，慢慢来啊。你只要掌握了方式方法啊，然后在练的时候就能事半功倍啊，不要心急。然后呢，接下来用到的是这个白色的彩绘胶。那么我们如果画出来就有一点不一样，形态不灵活是吧？形态死板是吧？我们用彩绘胶去画这个雏菊花的时候，笔尖是这样子啊，去插在我们的胶里去取胶的。我取出来一块吧哈，看不见，要不然。来看啊，如果我们再去画雏菊花的时候啊，笔尖是这样子插在里面去取胶的，包括你们画那个波西米亚风，它也是要这样插着去取胶的。你看，出镜了，再回来啊！你看我们再去取胶的时候，我们这样插着我们的胶去取胶，明白吧？然后出来的这个质感呢，尖尖是这样子的，尖尖的胶多，看懂的打懂，再来一遍啊！出镜了没有关系，再来一遍，来看。这样子插着笔尖去取胶啊，插着笔尖去取胶，插着笔尖去取胶，让它形成前圆后圆薄的一个感觉，能懂啊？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画小雏菊了。再去画小雏菊的时候哈，来，我多以画为主哈，然后笔尖这样压下去以后，往前推一推，然后慢慢的把这个笔尖拖拉出来，有没有问题？这个有没有问题？看啊。笔尖落下去以后，这样推一推笔尖啊，往后推一推，怼一怼笔尖，往前拖一下，这个就是一个雏菊花的花瓣，没问题啊。同样的啊，然后看啊，怼一怼笔尖，哎，拖拉出来啊，然后再来怼一怼笔尖啊，拖拉出来。这样子去画，那么我们再去画雏菊花瓣的时候，我们怎么定位啊？来，先来说这个啊，小菊花、小雏菊，第6个了啊，小雏菊。小雏菊再去定位的时候啊，定位，那么我们可以用什么定位啊？米做定位啊，用米去做定位，然后也可以用10去做定位，都行啊。来。看啊，就这样的啊，怼一怼笔尖拖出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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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怼一怼笔尖拖上去啊，拖上去，然后这个地方怼一怼笔尖拖上来，怼一怼笔尖拖上来，其他的地方填空就行，能理解吧？其余的地方填空啊。第2，其余的地方，其余位置位置填空啊。这个没什么笔记啊，多以实践为主。好了，来，接下来咱们来画了啊。
先用米去做定位，然后呢就怼一怼笔尖填空。我这个我画的它稍小一点啊，大了不好看。你们知道怎么去运笔就行了啊。好了，来，然后我们接下来呢把调色纸拿过来，取胶啊，取胶，和一和胶啊，和一和胶，然后我们取胶啊，然后来看再去画这个雏菊瓣的时候哈，怼一怼笔尖，压着笔尖轻轻拖，对吧？来，接下来怼一怼笔尖，压着笔尖轻轻拖啊。我这个画2层啊，怼一怼笔尖，压着笔尖轻轻拖，这个简单啊。来，再来，你看胶量你感觉不是特别厚的时候，你就再往里戳一戳笔尖啊，怼一怼笔尖，拖着笔尖轻轻拖，这个好简单对吧？来，再来啊，怼一怼笔尖，拖着笔尖轻轻拖啊。我这个感觉就跟喊口号似的，我不说话了啊，你们知道就行了。然后一会儿就想，露露老师，你这个号子号的我都记住了，怼一怼笔尖，然后拖笔尖，怼一怼笔尖啊，拖出来啊。好了，这是第一个啊，第一层。然后呢，我中间我要去添的话，那你添就行了，注意间距啊，注意间距，然后慢慢的给它拖下来，注意间距啊，慢慢的，你看。如果笔尖上没有胶的话，它画出来就不好看啊。你看，轻轻的拖下来，啊，然后这个地方也是，你看，怼一怼笔尖儿，哎，给它拖出来。这个地方也是啊，怼起来，哎，慢慢的拖出来。好，然后这个地方也是啊，不难吧？这个就老简单了，对不对？啊，再来。主要取胶取得好，你这个小花花就能画的好看了啊！怼一怼笔尖，拖好了，画出来了。这个简单是吧？然后我们就用到的是黄色啊，黄色，去点个花心儿，圆的啊，圆的啊，圆花心儿。哎，这个就出来了，然后就照灯去啊，照灯。这个学会的打学会，这个简单啊，这个学会的打学会。学会了，简单不？这个简单是不？好了，那么如果说我们画半的啊，画一半的怎么办？画一半的，比如说你想做装饰啊，装饰它，画一半，我们也是去先调胶。为什么先调胶？这个胶有点粘稠了，我这样子去调一调它，它就会稀一点。来，我们这样子啊，去点一点胶，点完胶以后画一半的了啊，你看这样子，哎，一下，这个很快啊，这个很快的就画出来了。然后，那么我们再去画花的时候呢，这个花型它有透视关系啊。一会儿露露老师会把哪一节课、哪一期的课告诉你，你们去看那个花卉的透视关系啊。好了，你看这个就画一半的感觉，就由大到小，看到了吗？就是你们想练习画那个啥，出镜了。现在呢，就你们想练习画波西米亚风，其实这个也能练得出来波西米亚风的感觉啊。慢慢的啊，你看由大到小。这个地方由大到小，哎，出来了，是不是？这个就是一半的感觉啊。然后画的时候呢，就是前面3个瓣大，或者是前面5个瓣大，越往外画越小，这个理解不？然后那这个咱们的那个小花心咋画啊？这个的小花心就是这样子的啊，画半圈了啊。哎，是不是就出来了啊？然后照灯去。然后最后我们就可以画一点点的绿色啊，绿色做一个点缀，因为我有取绿色的胶，所以在这里你看，咱们就用绿色去做点缀。你要记住啊，所有的小花花的花心和花蒂都可以在一起，都可以是直的状态，理解吧？所有的小花花的花心和花蒂都在一直线上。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哎，这个地方
加一点点的小叶片，小清新的感觉就出来了啊。你看，你把菱形花瓣画好了之后，这个小叶片对于咱们来说就很简单了，对吧？因为你看这个小叶片，它就是菱形小花瓣啊，就是菱形小花瓣。明天我讲讲控笔笔画练习技巧啊，明天我讲讲控笔练习笔画技巧。好了，来，哎，你看出来了，好看不？会了吧？这个简单啊。好了，照灯去。明天我直接讲练习花瓣的控笔练习技巧。今天我还有一个这个啥啊？我把我的手机拿给你。哎，我手机，我给你们找一找啊。如果大家想了解人物的透视花卉的透视关系，还有花型的走向，你们可以去看哪一节课啊？我把这个课程给大家做一个结合，大家去看一下啊。然后今天我也不教多了，教多了我怕大家吸收不了，我把课程放到明天安排给大家讲啊。一节课去看啊，再看一下雏菊花绿色的那个老师，这个我再教你们画一遍吧。这个还需不需要我再画一遍？需要的打需要，我再把这个小菊花再给大家画一遍啊。首先这花得知道咋画，先知道咋画。对，你先入门知道咋画了，基础的花型你会了，你再能进阶，对不对？好了啊，然后咱们再来画一个啊，先去把笔尖竖立着去取胶，这个没有问题吧？笔尖竖立着去取胶，取了胶以后，笔尖上怼着有胶，有胶。然后接下来咱们呢怎么办啊？看啊，推笔尖拖笔尖，就是这样简单的画啊，没那么难。来看啊，推笔尖拉笔尖啊，推笔尖哎，拉笔尖，就是这样子去画的，会了吧？会了吧？再放大一下啊。花瓣大小有窍门吗？小雏菊无所谓，小雏菊真的无所谓。如果你觉得这俩画大了的话，你这个地方再来一下就行了。看到了吧？小雏菊，我说实在话啊，它无所谓花瓣的大与小，有拉线笔的这个无所谓的啊。如果说是用那个小毛笔，就是万能笔啊，万能笔叫小毛笔，万能笔的话这个是需要的。还有就是我今天是讲的入门，明天我讲层次的时候，我会告诉你们说，我的第一层的花瓣肯定要比第二层的花瓣要怎么样？要大一些，对吧？明天咱们讲那个啊。今天咱们就先基础入门吧，基础入门大家都觉得难，我再讲多了，我怕大家吸收不了啊。老师有花瓣如何画基础课，这个就算是了啊，这个就是花瓣如何画的基础课，这个还不够基础吗？这个就是入门的一个课了啊。把这个课的这几个花练好它，明天就进阶了啊，宝子们，明天就是初级的进阶了啊。好了，你看这个小花是不是画出来了？照灯去，照灯之后点上黄色它就行了啊。今天的这个课就属于初级了，就属于彩绘花型里的初级了。这是一层啊，一层，然后这一个就照灯去啊，这个照灯，然后我给你们叠加了2层看啊，我就把黄色去调白色。顾客的手怎么转？顾客的手是可以向上的啊。顾客的手是可以向上的。来，接下来我们要是叠加的话啊，在花瓣与花瓣之间叠加，但是在叠加的时候，这一层花瓣要比第一层的花瓣小。看到了吗？这样子去做叠加，但是明天我会详细的去给大家讲这个怎么叠加好看啊。画层次的话，一定不要是一个色系啊。给它略微的调一调啊，在顾客的手上，如果你不愿意的话，那你就用从下往上的手法去画。明天讲雏菊花的时候，这个层次我会好好的去告诉大家怎么去画的啊。今天呢就是入门的这几个花型，大家都觉得难，我就不多讲了。我本来还要安排着去给你们讲那个运笔来着，昨天不是让大家准备了小毛笔和万能笔吗？还有雏菊笔吗？我本来想今天教大家运笔来着，但是大家都觉得难，那咱就明天讲啊。这个就是一个2层的感觉啊。第2层的花瓣要比第1层的花瓣要略微的短一点点，然后照灯去画2个不同的感觉啊。然后接下来呢，黄色再去做叠加啊，黄色的花心再去做叠加啊。
顾客的手是可以转的，顾客的手心是可以靠上的啊。我们把花心给它点出来，这个就是另外的一个花型的感觉了啊，小菊花的感觉。然后这是2层的，刚才那个是1层的，稍等去。然后接下来啊，我们再用绿色，然后绿色呢，明天教你们画几个花型和这几个不太一样的啊。然后咱们多学点是点是吧？明天讲的花型和这几个不太一样啊。好了，绿色的花瓣啊，绿色的小叶子啊，2个不同的菊花，2个不同的菊花的感觉啊。然后接下来就照灯去，照灯啊。方式方法会了就练习就好了啊，就练习就好了。结合着啊，你们把今天的课吸收了，吸收明白了。然后再结合着我刚才说的那一期课，我一会儿会把那一期课的链接发送给大家，再结合着那一期课去巩固学习啊。但是不要着急，你今天没有练好了，那你就先练今天的内容，因为今天的内容也不少啊。你别看着我就画了6个花型，但是今天的内容也不少，对不对啊？那这6个花型呢，是平常咱们用的最多的这